好，咱们给镜台妙题，给镜台妙题，这个啊，打雷西啊，打四西，龟速镜台还是高速镜台？老板要打龟速，龟速我没有见过四西的啊。哎呀，反正你这只宝宝野生的，也是一把向死而生，那就直接来了吧啊。还挺爱循环呢，小小东西。哎呦我去！哎呦我去！这么神奇吗，哥？六本兽诀上去就上了两本红书，这台子是真的稳。好了，老板，兄弟们，四本书连打，四本书连打，然后咱们把气血挡住啊！再拉开的时候又是一副天地了，因为这种宝宝没有什么格子可以说啊。但是书可能会浪费。哎呦我操，还循环呢！好，又上了一本书，打后排的隐身，你这礼物钱我退你，好吧？别刷，无级别之夜本来就给你奖励的。我这都不掉，这都行，这样的话继续土雷啊水。后排技能高级隐身给我上啊，台子是焊上的，没事儿。打前排技能招架，台子焊上去的，没事儿啊。幸运再往后拍，台子再往下下，鬼魂掉了。老板忍了吧，大哥忍了吧。一个归宿的孩子，那么多垃圾技能不想要，咱们循环十块钱的兽诀，循环了这么多本，最后别给他干掉了，咱们哭了。老板说现在不想打归宿了，眼看打成，想要一本敏捷。你是真的狗，你骗网易要打归宿，然后网易给你快安排成全红了，你最后反手打个高敏啊，要小敏捷，兄弟们，小敏捷他要补低敏，你低敏加第四物资，你要不就打迟钝，要不就不打，你整个低敏是恶心人呐，大哥在这儿，你可拉倒吧，你要是不想要我给你号下了啊，他妈让我给他补蓝书。